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丽夏，新的一天又开始了，和我一起来享受一下园艺的乐趣吧。今天的鸟已经是提前喂了，现在它们是越来越喜欢吃蔬菜，小米都不怎么爱吃了，这个墨鱼骨倒是啃了很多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盆龙土猪，上一次视频里面它因为缺水，这个叶子都耷拉下来，一点状态都没有。大家看，现在的话水分充足，它的状态就还不错。所以养花的话，千万不要忘记浇水，一定要及时，否则这个花的状态真的很丑哦。再来看一下这一盆君子兰，这一盆君子兰的话，它表面的这个土已经干了很久了，但是这个君子兰在夏天不能只看表面的土有没有干，因为夏天的话温度高，一般表土干起来是会特别的快的，可能有的时候底下还没干，如果你只看表面就给它浇的话，这个君子兰很有可能就容易被你给浇死，因为君子兰还是比较容易烂根的，而且在夏季高温的时候，它的生长速度也是比较慢的，有的时候是处于这种半休眠的状态，浇水一定要少。那怎么判断它要浇水呢？最好是我们把这个土挖深一点，看这个花盆大概三分之二处这个土是不是干的，像我的这一盆挖到这个底下都还是很干，那么这个时候就要给它浇水了。浇的话这个水一定要给它浇透了。浇完水稍微等一下，看这个盆，大家看到没，这个盆底已经有大量的水在流出了，说明这种土是非常透水的，这种土就很适合拿来养君子兰。如果你给这个君子兰浇水，这个水迟迟不下去，盆底迟迟又没有水流出的话，那你就要考虑是不是要换土了，这种土是不适合养这个君子兰的。除了给它浇水之外，还可以用这种湿的布给它擦擦叶片，大家看我的这个叶片就比较脏了，这样是不利于它生长的。